这个大只一点，有高吗？现在讨价还价呢，这么大一只膏蟹，我不知道它价钱怎么卖。How much? That's 1.5. 1500一公斤，1500一公斤就算起来一斤100块钱，100块钱一斤，其实算起来也是便宜的。在国内的肉蟹呢，一般都是要140、150一斤。这里这个 how much? 1.4那两。那如果这个还没有讨价还价呢，就180多人民币折，大概有两斤这么大。你看这么大的皮皮虾，在国内买啊要400-500块钱，要400-500块钱一只呢，而且还不好买的。你去一般饭店，如果加工好呢，要600-700一只，这个也是差不多1斤一只。这3只加起来呢，就是320块钱人民币，成交就买它的。1公斤的大肉蟹，1公斤哦，我们在国内很少买啊，一般都是最大也就1斤左右。这1公斤的大肉蟹，算起来就人民币130块钱左右。今天把它清蒸了，然后3只大皮皮虾，这些皮皮虾大概一只也有7-8两，那像这么大的皮皮虾呢，在国内呢大概一只要400-500、500-600左右，但在这里呢3只加起来才总共是600多块钱。600多块钱，700块钱左右，开干，把它干掉，这几个。